坐这里，坐这里，好，坐这里。哦，哪个好吃就贴到哪个上面，是不是？要喝水吗？要不要喝水啊？姐姐在这里。各位亲爱的家长们，可爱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没凳子了，有凳子叫他去坐就好了。非常感谢家长们在百忙之中抽时间参加幼儿园的亲子美食活动。为了丰富幼儿园饮食文化生活，增强亲子情感交流，并充分展示家长的厨艺，为幼儿的健康成长打造美食天地，我们特此举办的美食 DIY 快乐齐分享亲子美食活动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看，你们的爸爸妈妈为我们带来了丰富多样的美食，把我们美丽的校园打造成一条色彩缤纷的美食街。让我们一起用掌声来表扬勤劳而又富有爱心的家长朋友们。好，谢谢各位家长。在接下来的活动时，请大家注意以下几点的活动事项：一、敬请在活动过程中，家长给孩子做好表率作用；二、家园共同教育孩子礼貌用语，讲究卫生，做到不随地乱扔垃圾，更不要浪费食品。三、活动结束后，麻烦大家协助收拾好餐具以及整理好场地的清洁，感谢你们的配合。活动即将开始，请小朋友们自由去选择喜欢的食品品尝，并把手中的小红花奖励给菜式上面的美味鸡蛋卡上面，看哪位家长的美味鸡蛋卡上红花最多。好了，小朋友，亲子美食活动现在开始。你来给妈妈吃。你去看一下别人那边对面那边有什么其他。每个家长那里都可以拿的，你喜欢吃什么就拿什么啊。先吃掉。你先去拿呀。我先去吃。那你吃完了，别人都拿完了呀。你先拿来先放着呀。
种类繁多的食品。希望大家都能够借此机会更进一步的增进沟通与交流，增进友谊。相信我们的关系会更密切、和谐而融洽。下面呢，也请家长们加入到我们的美食尝试活动当中去。小朋友，请你们的家长也一起去参加，我们也去试一试其他的阿姨、其他的叔叔他们的手艺是怎么样的。那你去尝一尝，来这里试一试都能看。请老师们也加入到我们的美食品尝活动当中去。我们应该戴手套，永远戴上。记得别忘了在美味鸡蛋卡上面点赞哦。大家都是来自己家，我们拿一块走吧。哎。